让他搞不成这个生日派对，对，保证让他哭得稀里哗啦。去给豆豆买个大礼物。他不是豆豆的新妈妈和坏家家吗？就想干什么坏事。爸爸，谢谢你为我办生日派对，我好开心呀。豆豆，爸爸知道新妈妈让你受了多少委屈，所以这个生日爸爸必须给你好好过。